我们要去奥林匹克啦！耶、A few moments later. 我们本来打算坐9点35的 ferry， 现在没坐到，甚至10点20的才能做到。对，前面特别多的车要等好久。西雅图的人感觉应该都不在上班，都在克莱吧。对，天气太好了。我们下了 ferry， 现在打算去吃饭，然后去薰衣草公园。它的菜单都是在报纸上的。还偷看，发在那个，来看有没有好吃的。吃饭。这是我们点了1份饭，但量太大了，他给我们split成2份。也饿死了要。吃饭。好了，没吃东西。吃完了很便宜的饭，然后现在去薰衣草公园拍照。现在来到了薰衣草地，在这里拍照。狗狗已经走到前面去了。小红房子还挺好看的，薰衣草味道也挺浓的，红红的不知道是什么。对，那个狗好像想舔那个包。你先让我拍完。嗯，好，但是实在是忍不住想拍一下。等我拍完了再拍了。有耳朵的狗，太可爱了吧！连厕所画的都是熊。孔雀，开个屏吧，给个面子。不给。好近，哇，这个孔雀离我们好近，可能想要吃的。看就是要吃的，看我手伸在外面，你看，我吃了，再来一个，太小了。Hello， 嗨，哦，感觉我扔不过去。太小了，要扔大的。算了，不舍得。我这个瞄准，我嘤嘤嘤的叫。来，大死吧。Oh no！ 你骗人家。哦，再来一个，饭。太巧了。哦，对。哎呀，牛，勇敢牛，哎，回个头，哎，回头，牛，你看这个大鼻子，闻到味儿。闻到味儿。哦，就是这个。太高了，够不到。哎，你松手。我这个别扔过去。你松手。它给舔掉了。老师，来了，没了，现在喂小鹿的。我们迎来了一只草泥马。羊驼，温柔一点。你们好呀！
他们。嗯。走。面包下去。哦，有人在扔面包。这个熊吃面包吃的好香啊！这个熊有点热，在吐舌头。熊走了，去阴凉地了。它不想被晒，太热了。它走了。喂，你好。它有点太大了。哎呦，口水。给它舔到了。好，再给你。哎，太快了！哎呦，太多了，太多了！我有点害怕，我有点害怕，我有点害怕。有，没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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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的没有了。哦呦，哦呦！干嘛呀？你喂呀？没了，没有了。哦，他们好像咬到了对方。然后其实后面没有后面没多少路，因为这些鹿在跟着，因为要吃东西，他们在跟着你的车，对，跟着我的车。哇，你看它一直在跟着我的车，你在诱惑它。你好坏，在诱惑它。哦，白孔雀开屏，还挺好看的。我们现在买好了柴火、木头，乱七八糟的，现在要去露营地了。这边是新月湖，很大的一个湖，明天也要来到这里。2 hours later. 我们已经快到营地了，长的树都很高很大。我们不会顺着地盘那么近吧？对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 campground， 然后这是我们一会儿搞火的地方，这是吃火锅的地方，还挺大的，远远的可以听到海声，但是又没有很吵。这是我们约的第二个 campground， 当时会怕担心有一个 campground 有点小，但实际上那两个 campground 都很大。经过了1个小时的整理，我们已经 set up 好了。这是阿腾他们的帐篷，这是妮诺。狗在拆家。狗在拆家。这是我们的帐篷，然后睡袋、床垫、箱子打开在这里。这边是 cooler， 我们一会儿要做一个烧烤，但是先去海边。我们现在来到了 Ruby Beach。然后，有的人要在这里钓鱼，
现在光线特别好看，前面有一块像 Cannon Beach 一样大石头，我们去看看。这里有很多被潮汐曾经冲过来的枯木。有人爬在很高的地方。无所畏惧的钓鱼佬在钓鱼。我们很要什么？鱼筋在哪？